作者千 DJX， 故事夢幻島千版 0.1 至第3代夢幻島創造神命運機創世經歷故事第32集。根據前幾集說，有些因為第二個綜合原因被困在精神病院和監獄，是因為創造神界宇宙皇族的考官話送了一個皇宮給你們考生，若這皇宮有你們前世的老婆，這個送皇宮是假的，這個送給你皇宮入面的前世老婆有可能是假或是影像數據。最後你們一經無意識或有意識地默認有這個送的皇宮，最後你們認同了有這個皇宮是需要罰款的。如果沒有找清這個假皇宮的費用，會一直困精神病院或監獄，直至身體老化或直至老死為止。你們學生還記得在觀音經的第一句空即色，色即空，最還有句說話，空空如也，什麼都沒有，本來無一物，何以有塵埃？在西遊記取西經，唐三藏有美色關卡要過關，為何唐三藏合上雙眼想經聞美色就會化空？神界是神聖的地方，如果給你們升上維度，你們低維度的也起色心，最嚴重的會給神界懲罰。空的解釋就越這個世界是空假景象體，所有都假象是假的，真實體驗本來無一物，生來這個世界一出世是什麼都沒有的，在低維度死後也會歸於塵土。另外你們低維度可以燒元寶，在神仙界叫你們的神仙和你合作開公司，所有都建基於你先要付出先會有回報，是雙向等價的。這個世界沒有免費午餐的。關於假皇宮最好就不要了，用了假的皇宮最後每個關卡是有危險的。關於我的是地方主所是考試關卡過關後考試大會送靈3版請同事整出來的皇宮主所。關於本人夢幻島皇宮的老婆是鹹濕遊戲機編寫出來的角色，可以幫我處理事情。假的皇宮是假的，就算我沒有這個皇宮，我也需要繳交這個假皇宮的費用。皇宮費用，我神界公司也幫我繳交了這假皇宮的罰款，我先獲得自由。另外我維度4或以上公司有一個 app 調查你前世家人，幫你聯絡前世家人，再查清楚就不會受騙。